蔡琼是你，含香屯300吨胡萝卜早嚼吧，多好多好多！哎呀，小兔兔开心的太早了，还有发霉的。这么多胡萝卜，一定是菜虫。菜价居高不下，全国都动起来抓菜虫。高雄桥头两地检署26日在鹿竹区查获，江姓盘商囤积近300公吨的胡萝卜。江姓盘商公称，从2月起买了1500吨，目前还有300吨没有故意囤积啊，但都放到发霉了，还不愿丢掉或提早出清，实在是怪怪的。而且9月起胡萝卜的价格从30涨价到45，检方认为无法排除囤积牟利的嫌疑，江南讯后10万元交保。董新闻，报道。